我看到你我就心塞，你懂不懂？我懂，因为你心里塞满了我，我也是一样啊。你再这样我就跳河，你信不信？你跳的不是河，那是我的爱河。只要你敢跳，我紧随其后。我俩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河愿为小水草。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殉情啊！喂，你这一套接一套的，你是要去考研吗？你怎么知道我是研究生？我专门研究他和我什么时候结婚。那我回家行不行？傻瓜，没有我你哪有家？你四海为家。哎，不走，等一下，我一脚等你下去喂鱼。是你让我中了毒，没有你的日子我真的好孤独，宝贝。天若有情天亦老，天若有情死得早啊！你就能不能别做白日梦了？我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，像我这么拉风的女人你哪里找？你是拉稀吧？你能不能闭嘴啊？不能，我对你知冷知热，摆明就是天造地设，你怎么还不懂呢？来，用了我的钓鱼竿，以后你就是我小心肝。我晓得啦，小心肝，这河里的臭嘴都比不上你这啰嗦的小嘴啊！宁拆十座坟，不毁一桩婚。你为什么非得要拆散我们呢？因为你钓得到是水里的鱼，钓不了他这条不懂爱情的非洲鱼。我安安静静钓个鱼不行吗？你就跟个魔鬼一样的。你这说的什么话？就算我是地狱的魔鬼，但我也是爱你的淘气鬼。你走开啊！等一下我一拳过去，我不知道你扛不扛得住。你来呀，用你羞答答的铁拳来打我，我能扛起米袋子，我能扛起气罐子，但是也扛不住我想你的日子。我服了你啦，你这沙话比我这鱼啊都会钓鱼啊。你懂什么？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他离开我。我就喜欢他这样的造型。可什么造型啊？我没他不行。喂，不要过来，我揍你啊。走啊，闭嘴啊，鱼都被你抢走了。你钓不上来鱼也不能怪我吧？你说有没有可能是我们爱情的小船在湖面上吓到小鱼儿了？你那个嘴松了一个扩音机上的，就不能闭上吗？巴拉巴拉的没完没了的说，又关你事，最毒妇人心。你嘴巴怎么这么毒啊？我们走到哪你就跟到哪，你属福尔摩斯的吗？会跟踪吗？我跟的是我的宝贝，我宝贝都没有意见，你哪来的意见啊？对吧，宝贝？说你练就啊，等一下玉爷刚下去把你抽成翘嘴。你可以是一条难钓的鱼，但你不能是一条倔强的驴。答应我，宝贝。怎么扯？你放过我行不行？不行，你可以质疑我的口味，但是你不能怀疑我的品味。虽然你长得丑，可是你丑而不腻啊。那你讲点道理行不行？别追我了。且连道德都没有了，你说跟我讲道理？你的浪漫天真让姐爱得有点深。你就非得缠着我吗？你去爱别人行不行？不行，姐对你的爱已经超过两分钟，无法撤回了。只怪姐中毒太深，你会帮姐清热解毒吗？你不能滚呐！你那嘴翘得跟海豚似的，把我和你的臭嘴鱼都吓跑了。又关你什么事啊？一山不能容二虎，除非一公和一母。你给我等着，我明天再过来找你。滚呐！闭嘴吧，我鱼都被你吓跑了。你钓你的鱼，我钓我的男人，我们井水不犯花露水。谁是你男人啊？我服了。服什么？你情愿钓河里的鱼，也不愿意钓我这条岸上的美人鱼。你再这么没有，等一下我一网子过去给你兜傻了，你信不信？你兜啊，就算你兜得住我的人，你也兜不住我这颗想你的心。我说姐妹，就凭你这张嘴，但凡换个人追，都能被你钓成臭嘴啦。你懂什么？我跟他在一起，那叫有将来；但凡换个人，那只能叫做将就啊。不走，我要开始叫人了。你叫啊，凭什么要我走？羡慕我们两个爱情吗？宝贝，我们结束了吗？我们什么时候开始过？我服了你了。我好不容易对你心动一次，你却让我输得这么彻底。我应该在家里，不应该在这里看着你们两个郊游甜蜜蜜。你不要再影响我们钓鱼了好吧？你听姐的，就委屈这一次，栽在姐手里好吗？做你个螺旋杆菌啊，等一下我一竿子下去把你抽成个胖头鱼。宝贝，嘿。